南韩上班族在手机上滑呀滑，原来冰淇淋店家在平台上开了虚拟工厂，号称是南韩第一家元宇宙冰淇淋工厂。这位上班族建立了自己可爱的虚拟化身，进入这个虚拟冰淇淋工厂，在3分钟的限制时间内做出了冰淇淋蛋糕。完成任务后，他获得虚拟工厂赠送的电子优惠券，而这些优惠券能够拿到冰淇淋店换取商品。실제로이용해보니까게임과굉장히비슷해서재미있었고요또오프라인매장에서만날수있는거를모바일을통해서만나다보니까더친숙하기도하고또제가직접케이크도만들수있고冰淇淋虚拟工厂去年12月底才刚开张，仅仅一个礼拜，造访的玩家就超过100万人次，带动业绩成长。这带动冰淇淋实体店的销售额走高，较此前一周增长20%左右。不止食品业，南韩电信营运商也推出虚拟空间服务，电信商打造的平台能够开会、办公等。现在南韩政府也要来助攻，在1月公布了促进元宇宙产业发展的长期计划，计划在多个地区建立虚拟实境 VR 和扩增实境 AR 等数据技术的综合产业基地，目标是要在5年内让南韩成为全球第五大元宇宙市场。欢迎大家林综合报道。从台湾视角观察全球，掌握瞬息万变的世界，我是何荣，每周三、周六晚间9点，我在寰宇全世界2.0全新出发，带给大家崭新的国际观点，请锁定寰宇新闻台。